姐妹们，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夏天空调一吹多啊，就很容易不舒服。所以每年这个时候，我都会做上一些姜米茶，喝完整个人都舒服多了。俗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像现在这种又闷又热的天气，家里都可以多备上一些姜。姐妹们，这个姜皮呢，我一般是不留的。今生怎么都看不够，请在繁花盛开的时候，我们把生姜切成小颗粒就可以了。我这里呢，大概是1斤的量，再加一点红枣，300克左右就可以了。红枣洗干净之后，给它切合，切成这样的8瓣就行。像我这样切开后呀，它更容易炒干，也更容易出味。你就像那满天星斗。我这个是陈皮，大概25克的样子，不用掰得太小，要不然香味一下就炒没了。最后再准备2斤小米，炒这么一次呀，差不多够我们全家喝一整个夏天了。现在我们开始炒米啦。我们先把生姜下锅。我们这个姜呢，一定要炒干水分，要是没炒干水分的话，没几天就发霉变味了。差不多炒了2分钟后，我们把这个小米倒下去。等小米摸着有点烫手了，就转中小火慢慢炒。现在把红枣倒进去，和小米一起炒干。炒这个呢，要有点耐心，炒久一点味道才出来。我一般都是炒半个小时左右。最后一步才放陈皮，这个顺序可不要放乱了。先放姜，再放小米，然后是红枣，最后才是陈皮。你们看，这个状态就差不多了，闻着已经好香了。炒好后，我们盛出来就可以了。我们这里呢，一定要给它放凉，再装罐子里，要不然很容易反潮的。早上起来舀上这样2勺，再用开水这么一冲，搅一搅就可以喝了。这个味道真的很舒服，一点都不刺激。我家整个夏天呀，一直都在喝它，你们都可以试试这个做法。